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李莎明子。让我们把舞台交给周笔畅。主持进入音乐会的时候，偷偷的在给周笔畅递什么？小龙虾。虽然我经常见到他，但是见喜欢的人多的不嫌多。大家好，我是周笔畅。很多朋友非常了解他，你知道他是实力唱将。如果您再了解他一点，你会发现他不仅唱功了得，而且唱跳俱佳，包揽词曲著作，而且还开过摄影展、艺术展。他就是我们的全能音乐人。周笔畅 ，Hello， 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刚刚这首歌《不痛》是李宇春2006年发的他第一张 EP 里的一首大家非常喜欢的歌。周笔畅17年前的歌《热火》的，我要去找李宇春要合影了。我也要拿小手手，你的呼声。